在常州。他和我妈在那个学校里面当老师，然后我在那里面上学。周日吧，应该是他把我关在教室里面写作业，大概他出门1分钟的样子去拿个东西，回来的时候看我没有在认真写作业，我当时在窗户外面就瞪了眼睛要冲进来打我，我当时吓得把那个门给反锁了，然后把窗户也反锁上了，然后他就更生气了，回去拿了一把铁的戒尺，还有那个金属的管子，还有那个铁的戒尺，把窗户别开了，然后爬进来，就直接骑我身上，按在地上打，用那个戒尺和水管。因为那个门和窗户它还是从里面又别死了，所以外面的人也进不来。还挺有意思的，因为挨打了以后缓了很长时间。我跟我爸说我要上厕所，然后我爸说平时给你1分钟上厕所，今天刚挨打了走不快，给你5分钟上厕所。是不是我说这些的时候不应该笑？我是不是应该表情很严肃？那一次打的我到什么时候都不会忘的。校长在外边叫，我也在外面叫，一起好长时间。那也没法洗澡，也没法那个。到学校我背着去的。那一次也被烫坏了，背来回背，他倒无所谓的。不是，我咋不记得我被打也洗不了澡？那你怎么不记得呢？你忘了呀？他是父亲。他对不对讲不清楚，对哪能讲清楚啊？就是不对的。还是那句话，不听他的。他终归是他吧，他不能影响，我相信他不会影响你一生的。